OK， 大家好哦，今天跟大家来试一下这一台哈，因为这台是客人跟我换一台17年的 GLC， 对，17年的 GLC， 对，那我们要先试一下哈，我们等等上一下视频。这台是2012年的528哦，它有拨片，现在开起来底盘非常的舒适，再试开一点异音都没有哈。我们之前有教过大家应该是怎么去测试这个车哈。你看我现在转向。等你安全带不好啦。转向它底盘都没有异音哈，我现在在开哈，非常的顺。虽然它跑多哦，但是这个车因为客人很顾车啦，我看它也是刚保养而已哈，刚保养好而已。底盘非常的优秀，一点声音都没有，冷气非常的冷哦，冷气也非常的冷哦。那我们从这边再转弯一下啊，我有没有试过一些机件、天窗、冷气、底盘、拨片？哦，排档的时候我们就注意说，起步1、2、3、4是不是顺的，会不会顿挫？哦，那转向的时候把方向盘打死之后，稍微补一下油门，看它的传动轴有没有异音。那这个我们这次开起来，不管经过这个路面那个什么颠簸的那个路面有没有，还是我们刚才经过那个 Tiki 路有没有？它都非常底盘，现在底盘一点异音都没有，一点异音都没有。虽然跑多，但是这客人非常的顾车，好不好哈？所有的机件有拨片，2012年尾的528哦，528这一台应该是总代理的哈。因为外汇要到14，我记得是2014，好不好哈？那等等我再帮你拍一下这个所有的来看一下哈，它有一个这个一样带幕哦，天窗哦，天窗。哦，然后这个小鸡腿，小鸡腿 ，iDriver， 哦，它有 iDriver， 哦，然后拨片，哦，换挡拨片，哦，然后是电动椅，你那边是电动椅吗？是吗？哦，双电动椅，那当然它没有记忆了哈。哦，这有记忆，哦有，这个有驾驶座有3组记忆模组，副驾驶座就是电动椅哦，各个机件连怠速，现在怠速者哈，因为我刚发动而已嘛，怠速它都非常稳哦，一点这个杂音都没有。所以这台车虽然它跑多，但是我们等等会优惠给你们哈，算便宜了哈。那等等再拍一下外观给你们看哈，谢谢各位。OK， 好朋友大家好，我们是宜兰最专业的二手车行宜兰和泰汽车哈。刚才有跟你们介绍这台是试车试回来了哈，来大家来看一下哈。全车原版件哦，2012的全车原版件，那你看一下这个，我们从这个角度看看它的